诗月，我都受伤了，你还教训我，也不知道温柔点。手臂。疼。诗月，你轻点。我还没碰到你呢。心里疼。哎。那你不妨哭一个看看。哦，苏哥哥还有这样的爱好。坐好。啊，你打我。诗月，你嫁给我吧，好不好？我一个男人嫁人像什么话？你愿意吗？好了，你平白无故的怎么提起这个？我早就没有家人了，可是诗玉，你嫁给我的话，你就是我的家了，我也就不用怕你会不见了。我为何会不见？跟我成亲吧，好不好？哪有两个男人成亲的？你就不怕遭人诟病？我不在意，天下世人都不重要，你若是在意，哪个敢闲话我就拔了他的舌头，哪个敢反对我就杀了他。楚，不愿意吗？